可以，谢谢千哥、云安、选青。我们今天呢特别邀请了告五人来，我们只有唱《言不由衷》大绝够吗？还想听我们再唱一首吗？有很大声吗？他们？我们今天其实那个也有特别就是打扮，我们今天这个就是那个 Sugarland 的那个客服的那个服务人员啊，是？怎么会？对，有没有？没有，哪里有庄重的感觉吗？各位，服务人员这样也太漂亮了吧！如果有这里就可以摸啊，服务人员。很凉这里。如果有那个男朋友、女朋友走失的、啊，可以来找我们这样子。有吗？有走失的吗？还是还有没找到的？小心不要爱人错过，可以吗？等一下，爱人错过之前呢？我觉得今天来到这边呢，我就是你知道，我也有那么一点点看起来不像，但我有一点摇滚魂，所以我希望啊，今天也可以有一个一日限定跟你们的团名。哇，告五零啊，告五零乱取，我自己取了，不好意思。他是五告令，五告令，好，谢谢赛哈。等一下，我知道你们，我有做功课，我有好好。了解你们，认识你们，因为真的也跟大家一样很喜爱告五人，所以我知道告五人的名字 是在布告栏上面你们自己一个一个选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是比较偏随意吧，随意一点。对那我今天也要随意一点，来，请上道具。其实很随意吗？道具，这样子还有点正式。上道具了，感觉很正式。就是来那个演唱会当嘉宾，有一种莫名的综艺感。对，我觉得蛮好的，还可以玩游戏耶。要。你知道游戏规则吼，就是我们拿这个枪，然后这样子。对对对，射不错的话你就连发，对，就看破不破得了。那我这边先开第一枪。没，林先生没有，林先生子弹，林先生你要换一把枪来。有，我有按，那一起按啊。有，我一起。你看真的，我有一起。哎，这把没有。啊，这把没有。有，我按下一把。破了一个，破了一个，哇 ！OK， 子弹要没了。那我要拿出来了。是什么字？好，有一个好字。我们组合一下，是好事成双。好，我好事，好哦，很吉利。就是要让我们起来。take 一下 ，take 一下 ，CEO 强力火花。谢谢。蛋，我是好蛋，我是好蛋，我觉得不错啊，我是好蛋，很好，不要分坏蛋的。好蛋，我是好蛋，我们今天一日的限定团名就叫做我是好蛋。哎呦。这个蛋，哎呦，这子弹，不是子弹啊！我是还有什么别的组合？我是好蛋，我是好蛋，对，我是好蛋，但是我好，但是我好，我觉得我是好蛋比较过嘴啊。我们既然因为你们那时候也是随机选，就叫告五人嘛，是。我们相对还正式一点点，还有一个这个。游戏这样子，对，你们平常都怎么跟大家介绍自己？我们平常就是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告五人，我是陈金，我是云安，我是泽谦，对。然后我们今天要，大家好，我们是，我是好蛋，我是心灵，我是好蛋里的心灵，我是好蛋里的陈金啦，我是好蛋里的云安，我是好蛋里面的泽谦。杰哥，你这时候你要说我是跳舞的，要有自信，要有自信，好不好？大家可以给我们一点自信吗？觉得很棒。对，大家给我们蛮多自信。对，大家好，我是好蛋。今天呢，就要由我是好蛋来为大家带来一首告五人。我们是 cover， 我们 cover 告五人，对，我们 cover 告五人，对，今天就由我是好蛋带来告五人的爱人错过。